阵阵风干湿你的泪呀，哈哈哈哈，诉说几番情话。欢迎小马王爷，欢迎小马王爷。Hello，Hello， 大家 Hello， 给他放 BGM。晚上好，晚上好，朋友们。今天要干啥？唉，因为我的新麦克风还没有到，所以我们就先清唱咯。晚上好，朋友们。欢迎米格鲁。瘦了吗？晚上好，晚上好。哪个角度好看？这个角度。晚上好，大家，大家都在干什么？欢迎峰峰，欢迎峰峰，在无聊。再无聊的话，那你来这儿就对了啊。有没有发现我今天有一个什么呀？宝贝命给你干，你又不给钱。等一下，我把我的那个什么。晚上好，朋友们。这个充电宝好重啊。养孔雀。对呀，我的新宠，必须让大家看一下。燕儿，哎呀，你可别搁这阴阳怪气的，先给我给你插出去。多少钱？可以看我脸什么痉挛。晚上好，晚上好。谁搁这给我阴阳怪气儿呢？你看你揍不揍你就完了。Hello，Hello， Wink 等于眼睑痉挛。刚刚，天呀！我感觉我今天没有接长头发不好看，朋友们。朋友们，朋友们，那个什么玩意儿？好看。哎呀，我就觉得我今天没有接长发不好看。嗯，因为我平常上公演都会就是戴那个假发片，然后今天我就没戴，然后给大家直播的时候也会戴，但是今天我没有戴，所以我就有点不习惯。欢迎富贵儿，谢谢谢谢，太优秀的荧光棒。晚上好，晚上好，大家大家晚上好，大家晚上好，好，大家欢迎来到那人直播间啊，欢迎感谢，没头像换了的荧光棒。真的吗？行吧，那我就。他要开整活了，我可没有，我可没有。
谢谢王富贵的一个宝贝身份。找一些好听的歌给大家听一听呀。真的吗？大家不可以骗人哦，要是骗人的话，我今天练歌练好久。你注意衣服的安全啊！我知道他们那个彩排嘛，是不是把那个衣服都不小心给烧了？你会不会舍不得？谢谢小马王爷的荧光棒，谢谢你，谢谢可爱的小马王爷，谢谢旁观者秋天的奶茶。Oh my god！ 因为大家知道，就那个舞台的灯光，舞台的灯光，是这样，就是如果站一个地方呢，它那个温度很高的，所以它可能就。造成那个原因，又来看。今天大家怎么都这么安静啊？大家今天怎么？难道是今天不快乐吗，朋友们？夏尔甘明很适合睡前。两把你带走的雨天，居然无辜的离家，没有人最。说了一切原谅，因为我怕大家不高兴。谢谢拉布拉多的荧光棒，谢谢你，谢谢大七七的奶茶，欢迎48粉啊，用歌声唤醒。哦，要考试了，看见就高兴，但也没有关系，大家不高兴的话给大家准备了溜溜的表演节目，如果大家想看的话。晚上好，我们来先一个正经节目吧。空气里有幸福的灰尘，闭上眼睛的时候，又全都想起了谁，谁都别说，让我一个人躲一躲。你的承诺，我真没怀疑过。谢谢膝盖的玫瑰花。大家想不想听我唱《花容》？先练了《花容》。给他翻唱一下，但是我可能没有那个设备啊。两把你带走的雨天，呀，好久直播的，对呀，看你多认真多努力，身体最近身体非常不错。然后就是大家也要在平常的时候注意自己的身体情况，知道吧？等一会儿人再多的时候，我再唱花容吧。毕竟今天练了好久，想跟大家展示一下，展示一下我的新技能。我跟你们说，我现在已经想好了我就是我的节目了。我现在都已经想好我自己很多节目是什么了。俗称，谢谢茂的荧光棒，一把的期待。我跟你说真的，我跟你们说真的，就是我开始。这是我的那个 MVP， 一定，我跟你说，咔咔的不一样，知道哈？我一定是让大家就是立马就是爱上我，整活了。哎呀，也不一定是整活嘛，对吧？就是反正什么都有，就是我觉得大家一定是一个非常丰富并且非常有视觉、听觉体验的一个人。一个，很期待。
对，我可，但我肯定是在那个过完年了，因为叶总让我31号前，不对，3月31号前必须表演完，要是不表演完呢，就作废了。谢谢米阁楼的荧光棒。所以说，我们必须就是得，必须得给他先期待。对，大米 live 一定一定要来。我跟你说，我今天练米 live 歌，我自己都觉得唱老好听了，你们不来后悔。跟你说，这首歌。排除法有没有杂技？这个东西怎么说呢？大家心里有就应该有，啥都有。这会还会打小抄吗？跨年这次肯定不会啦，这次因为是可以看词啊。跨年那天吧，是因为实在是不能看词。对呀，几首歌啊？就是我准备的歌肯定很多啊。如果他要是说。staff 不会催我的话，我会一直唱下去的。朋友们，对啊，就是什么时候 staff 催我，哎呀，到点了，你不能唱了，我就磨磨唧唧再走。晚上好。慕名而来，你是慕哪种名？你是慕我哪种名？你是辛苦，不客气。我非常快乐，我跟你说，我太喜欢唱歌了。如果有一天世界上所有的场所都倒了，但 KTV 不能倒，时长还要控，时长咱就说啥时候保安赶我走，我再走。真话，行啊，那要美名的话，我觉得是非常的帮你拦住，啊，就咔咔咔给他唱。他口音笑死我了，人家都，我不是东北那旮旯的，我是山西人。我家练歌练老好听了，我跟你们说真老好听了。哎呀，我跟你说，我真的自己听醉了。大家想一下，7块钱，他给你吧。对呀，你们要是当时候那个老太太啥的，没有跳广场舞的地儿，我这 KTV 还能给你就是欢迎卫生啊，给你用用。等一下，我把我这个日落灯调一下，能不能调点氛围感？哎呀，这啥呀，晃死我了。转一下，对，就是我是山西人。还是期末考加油朋友，说人心痒痒。我跟你说，我们米娜真的绝了，真绝了。没有，我都没有这么的。没事，你们看我直播看久了，你们就自然而然的就大家都是东北话了。然后你到时候喊 call 的时候都喊的是东北话。谢谢那个嘎子的奶茶，谢谢你。真的是，我不喝醋。其实我虽然是个山西人，但是我就是对醋吧就还行。哎，我跟你们说，我今天可感慨了，知道为啥不？你们知道吗？海涛是你想咋的？其实我特别想跳那个 UNI 的曲，东北的小偶像。虽然我不是东北的，下推了姐姐啊，好久没有听东北歌。但是我因为我之前就是好久看到那个还挺可爱，就是那个坎扣，知道为啥不？为啥呀？为啥加推呀？这也太东北了，我不东北，我这说话很像东北话，东北人吗？还好吧。哎，我跟你们说，我最近很感慨，你知道为啥不？就是我是纯纯的东北人，都没拿你当外人。
还行，东北话挺对呀、啊，东北话就很普通话，太东北的，东北了，东北不是东北，是东北，不是我是说你刚才说去那句东，真的吗？哈尔滨的感觉，为了证明上线，喝醋吗？那不行，那我怕我一口我就直接送到了剧场旁边的那个什么医院来着，无师自通。看你们做法，哎呀，这个，哎呀，这个光晃的我脸那么摇。你们，我给你们扎头，你们喜欢扎头发的，还是喜欢披头发的呢？扎，都行，标准答案。哎呀，我的运动背心，不好意思大家。对不起大家，娜姐今天不性感。哎呀，哎，好好看。哎呀，你这彩虹屁吹的，一上来就吹。我都适应一下的，谢谢和谐在一起贴贴贴吧，我也想和天一个个贴，谁不想，谁不想跟天一个个贴贴呢？请问谁不想跟天一个个贴贴呢？谢谢造型师的巧克力。说实话我们喜欢没头发，那你这么说那也得薅两根啊。突然觉得那也可以，可以刮。我跟你说，我内心可是很刮的，好不好，朋友们？我内心可是有一个刮的梦想，虽然不一定可以实现吧。给你们把这个啾啾搞的，来晚了。今天 MC 什么？今天 MC 说。论辣姐可以当瓜还是当花的，哦，不对，论你们喜欢我当瓜还是当花。现在是辣姐的衣服好好看，那你得给我买同款呢。嗯，应该撞衫了。我到底忘了没有，忘了没有，忘了没有。欢迎来晚乌冬吧，乌巴拉呀，爱冬又冬巴拉。瓜魂，我内心是瓜，我内心是瓜魂，传下去好吗，朋友们？谢谢乌冬的荧光棒，等我穿同款就穿入我手。那就是有没有听过一句话呢？叫是穿撞衫不干不可怕，嗯，漂亮小哥，最喜欢瓜魂的花，那我肯定是那个瓜魂的花。我可没有说啊，我可没有说，我可没有说啊，哎，漏，很多漏。忘了没有，忘了没有，忘了没有，一直被朋友安利了，真的吗？后悔了吧？这么晚才看我。我跟你们说啊，我最近看那个，看《甄嬛传》。大家知道吧，大家也知道，那也就最近特别一直看甄嬛传嘛，开花结果，先开花然后结果嘛。对呀，你看我们就是插队那么多花花，美丽的江花是不是相见恨晚，太对了，说的学到什么。不，我跟你们说，我今天这样看甄嬛传嘛，我不看到哪一集了哈，大家记不记得我看到那个就是甄嬛做惊鸿舞一曲，然后那个沈贵人是弹那个琴的嘛，然后那个安小鸟不是唱歌的嘛，我们专业一点叫他叫安陵容，安陵容是唱歌的，大四时候是有看，然后我就悟了，你知道悟啥了吗？你知道我悟到啥了吗？我悟到了，就是怎么说呢，我觉得那个当 vocal 发展不行，你看那个安陵容那发展不行啊，那个皇上没事干就让安陵容唱歌唱歌唱歌，你看那个甄嬛能跳舞
咔咔最后当皇太后了。那对吧，那个谁，那安陵容呢，最后呢，是不是安陵容最后就结果不行，不行，我决定了，大家帮我赶紧想个路子吧，再行不行，怎么没人勒我呢，啊，安陵容，安陵容最后挂了，挂了，安陵容挂了，好饿呀，我觉得倭寇啊，我跟你们说，倭寇，倭寇不行，倭寇最后结局不行，大家帮我发展一下，大家帮我想想，我就是呵呵最后嗓子不行，对呀、啊，所以皇上挂，这皇上问题，不是，那你看，那皇上都记不住安陵容了，误了，误了，就是咱就是说咱们这个倭寇。怎么说呢，路子难呀，大家帮我想想，我们换个路子，这个灯感觉照着不美啦，倭寇绝对不疼，行吧，那倭寇你说那皇上都记不住啊，没事干你就让人家唱个歌跳舞才能跳起，边唱边跳比甄嬛行，那这样吧，我就又弹那个琴又唱个歌又跳那个舞，咱们就是说啊，咱们就说娜姐已经剧透到这儿了啊，娜姐已经剧透到这儿了，有没有聪明的人悟一悟啊，娜姐又弹那个琴又唱那个歌又跳那个舞，悟吗，有没有大家悟到了，没有悟啊，我要演甄嬛，你这个笑死我了，我要演甄嬛，那我还得找人演皇上呢，输了，我吹那个溜溜笛把皇上送到他，唱古风跳 pop， 行了行了，不剧透了不剧透了，再剧透就没有惊喜，果李子，果李子，果子李，对不起，和大胖橘唱主题曲，开玩笑，我这哪有版权啊，对吧，大家猜吧，大家到时候看吧啊、哦、大家到时候看吧，咱们就是说之所以我准备办的这么晚，就是我们一定要充分准备，不行，我这个发型不满意，安静，哎呀，我感觉我今天的头发可丑了，可丑了，气死我了！艾薇娅露，行了行了，大家不要乱猜了，大家不要乱猜了。嗯，让我想想看，怎么能才能美到大家心里去？不行。这样呢，哎，扎着个伞不行，我跟你们说，我头就很扁你知道吗，洗头已经代表我们重要，对，我昨天因为没有洗头所以就来吧，我们唱歌吧。哎呦，哦，烦死了，烦死了！花容吗 ？Yes， 我不高兴了，我不高兴了，我不高兴了，朋友们。花荣谁唱？花荣 SNH48 也唱。哎呀，愁死
16唱，对 ，Top 十六唱，化妆 Top 十六。算了算了，不摘筒头发。我跟你说，我以前上学的时候，每天就捯饬自己根毛，然后你也知道，就女生嘛，本来就很爱美，然后我那个时候就总会被班主任讲，啊，每天没那几根毛，天天就搁那捯饬那几根毛啊，不好好学习。咱们不撒娇，我是瓜，我不撒娇。以后我要是撒娇，大家就记得监督我。对，瓜是不可以生气。每个毛都是有生命，靠突然有灵感。又啥灵感呢？我第一次唱花容，大家不会嫌弃吧？期待考，课在第一。咱们就是说啊，咱们就是说拿捏了。不说话好像虞书欣，真的吗？虞书欣那么可爱。真的吗？真的吗？谢谢大家的分明像，哎呀，别说了，别说了，这像的就是，哎呀，这。这多不好意思，那多不好意思啊！给大家重新录制，能听见音乐吗，朋友们？可能这个音质有点怪。黑白，重来，别说话啊，没刚刚没事啊。黑白在手心里面分开，生死在此刻只剩彼岸，情感颠簸一个存在，哪怕记忆不完整深海，与谁明白携手无穷来，不退后不悔改，哪里的未来，下期不葬运气不葬。哎呀，看不见了，看不见了，对不起，重来，咔，咱们就重来啊，重来，我这有点近视，看不见那个 rap， 等一下，重来啊，大家，这是咱们就是第一次唱歌啊，咱们就是第一次唱，刚刚咱们是什么，哎，谁唱的来着，嗯，不是我唱的，重来，嘿嘿嘿嘿，试唱，对呀、啊。今天好不？真的吗？我还觉得我今天不好看。氛围有了，朋友们。嗯，晚上好。黑白在手心里面分开，生死在此刻置之不理，精彩与颠簸一个存在，哪怕见一不完的深海，比谁都要明白，携手无穷来，不退后不悔改，眼里的未来，下期不葬，运气不葬，美丽且致命的自然不忘，不幸如风，去鸟如浪，一个一个一个由我执掌，没人生来就该被视为悲哀，成就一切不该属于
新的时代，在这个风无天外，让春归悉数崩坏，迎面将美笑如百花盛开，在向往解封花接待，撕裂了风雨，还此刻唯一的色彩。当爱被沉默主宰，当梦被现实撕坏，希望定会从一见中重燃，要知道祈祷会破坏，而想法会存在，成为世间真诚不腐朽的存在。用墨色渲染那一抹惊鸿一撞，让我大胆的主张会落草在纸上，旧的时代落下帷幕最终纸张，这世界的风化我们超出你的想象，就由我轻轻踩这道鲜红海，就由我们揭开壮阔的时代，香气不葬，英气不葬，美丽且致命的彩虹梦，流行如风吹又如浪，说非与错与对由我主张，没醒来就干一杯，只为被爱，拯救一切不该属于新的时代。让希望悉数崩坏，迎面将美加入百花盛开，在消亡解封花接待，撕裂了风雨，还此刻唯一的色彩。当爱被沉默主宰，当梦被现实撕毁，希望你会从一见中重燃，要知道祈祷会破坏，而想法会存在，成为世间真诚不腐朽的存在。啊哈，嗨起来！真好感觉。你刚看到我唱的那个青筋都爆起来了，哼，不能看到不好看，点错了。哇，谢谢大家的礼物，我一会儿一个一个感谢啊。哎呀妈，我今天练一天呢，明年来跳。别闹别闹，闹玩闹玩。在这个风雾天外，让春归悉数崩坏，迎面将美加入百花盛开，在向往解封花接待，撕裂了风雨，还此刻唯一的色彩。当爱被悉数崩坏，当梦被现实撕坏，希望你会从一见中重燃，要知道祈祷会崩坏，而想法会存在，成为世间真切不腐朽的存在。噔，看出来，哎呀，都看见我的青筋了，真尴尬。仙女怎么？谢谢米格鲁的荧光棒，谢谢。稍等一下，好，谢谢米格鲁的荧光棒，谢谢李不言的荧光。棒，谢谢是峰峰的荧光棒，谢谢峰峰的荧光棒。咱们就是说大家啊，大家先不要打字啊，我先感谢各位朋友们啊，谢谢冰心的荧光棒，谢谢米格鲁的荧光，哎，等一下，对，谢谢冰心秋燕的奶茶，我看还有什么没有感谢到的朋友们，好，大家可以打字了。对，然后还有没有就是没有感谢到的朋友们，大家记得跟我说一下。哎呀，都看到我的青筋了，好尴尬。那个 BLYC 你等我，我的那个麦克风它明天才能到啊，咱们就是等我麦克风到了可以再就是那个啥唱一遍。谢谢大家的就是捧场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，好吧，哦，开始了。哦，没勒我咋，这是咋回事啊？咱们就是说第一次来就真不错。哦吼 ,yes, 哦。咱们就是说咱也第一次来。看来娜姐直播间就是说是什么呢，等一下给大家，哎。
没考虑好对象，安扣路，这咋安扣漏了呢？这早着呢，咱们就是十一点才下播呢啊，还二十分钟呢。我们给大家唱一个《迷迭香》，好吧？大家有喜欢那个雷屋的，可以走走小礼物，支持一下那爷的事业。是，还没听够呢，还二分钟呢。谢谢，谢专业课的玫瑰花。你的嘴角微微上翘，性感的无可救药，想象不到如此心跳，你的一切都想要。任性的饮料，上身的气泡，我将对你的喜好一瓶装全喝掉。这里最不缺就是热闹，你煽情给拥抱，烛火在燃烧，有某种情调，眼神是交了几秒，关于你的舞蹈，慵懒扭的动着腰，受不了，随风飘扬的笑，有迷迭香的味道，与带薄荷味的撒娇，对我发出恋爱的讯号。你优雅的像一只猫，动作轻盈的围绕，爱的甜味蔓延发酵，暧昧来得刚好。这个歌我觉得很适合那种就是需要睡觉了。上升的气泡，我想对你的喜好这里最不缺就是热闹，你煽情给拥抱，有某种情调，眼神虚假了几秒，关于你的舞蹈，别玩这样受不了，随风飘扬的笑，有迷迭香的味道，与带薄荷味的撒娇，对我发出恋爱的讯号。你优雅的像一只猫，动作轻盈的围绕，爱的甜味蔓延发酵，暧昧来得刚好。对，这首歌叫迷迭香啊，朋友们。怎么啊，刚刚那段 solo 多么棒，多么不错啊。啊，有没有觉得那整变成这玩意儿有意思，这玩意儿。对，大家可以期待一下啊。能不能给我一首歌的时间，让一天的妈妈永远让我胸扬。对不起大家，你们知道那个吗？有没有你咪咪软软不在前面？没事儿，我给你发一个小马王爷，你可以吹。双厨关系，我们唱一首什么歌呢？那我给你发一个粉猪猪，粉猪猪，来对你 wink。我看人家 wink 都是那种噔噔噔噔噔，啊，我好像那个抽抽了，真的是算了算了算了，
好可爱。哎，像不像我小女们？欢迎无奈，无奈小可爱。看见吧，我那不是眼镜金轮，那是你们没有品味。那是你们，那是你们不懂欣赏。哼，兄弟们，我可厉害了，我跟你说。哎呦，他唱啥歌呢？唱啥歌呢？大叔，嗯。可凶，对啊，我可凶了。我跟你们说，我凶起来就是吓着你们。给你们唱一首江碧琴姐姐的歌。江碧琴，哎，江碧琴，唱个开嗓的。我不用开了，我今天下午唱歌开老开了，那嗓子。盲飞，不是，你们给我点点那个正常的歌行不？我就唱女生的歌，我们不唱男生的歌，男生的歌的调跟女生调不一样。咱们唱个不要忘记我爱你好吗？先来娜姐不咬人，最爱明珠，这啥歌呀？那怎么这就怎么娜姐就是说是那个娜姐的就是气质非常突出啊，跟我们他们跟我们 sorry。哎，为啥我这个漏气啊？会不会坏了？哎呀，我觉得我声响没有发挥好，是因为我这个漏气坏了，听不出来的，辣姐。别再叫老公，一上来就叫老公，这整个这么的，这么的不见外，真是。啥呀？这是、啊。累了一天，看我直播很开心，那乐乐呗，那能咋的？乐高兴高兴呗，真是的。给你们唱一首，我们正经啊，我们正经就走走心啊，都怪陈家，对呀，不赖我啊。都会永远信赖你。无论你将我放在任何空间里，你对我的赞许是我最大的幸福。可是你要我怎样忘记你留给我的回忆里？不要忘记我爱你，不要忘记我想你，只要永远在你身边，无论生命多么短暂，不要忘记我爱你，是我心中的秘密。再给我多一点时间，我的爱统统都为你奉献。哎呀，就开始哭了，咋的？谢谢、啊、峰峰的荧光棒，刚谁家送我荧光棒了？谢谢米格鲁的荧光棒，看哭了，这都到点了。谢谢青青的荧光棒，那、嗯、烟都抽上了，小串烟吧。我会永远信赖你。无论你将我放在任何空间里，你对我的赞许是我最大的幸福。可是你要我怎样忘记你留给我的回忆？不要忘记我爱你，不要忘记我想你，只要永远在你身边，无论生命多么短暂，不要忘记我爱你，是我心中的秘密。再给我多一点时间，我的爱统统都为你
人，不要忘记我爱你，不要忘记我想你，只要永远在你身边，无论生命多么短暂，不要忘记我爱你，是我心中的秘密，再给我多一点时间，我的爱曾经都为你奉献。别哭了，收。好，那你唱这样你真的吗？大家深夜emo时刻现在就正式关闭了啊！咱们就说现在要开始一个，不要思念你那个什么那个什么忘不了的前任，难不过的现任，还是忘不了的前任，还是让你受不了的初恋啥的啊！咱们现在就开始就是午夜时间啊，咱们就是说，我能让你再初恋一次啊！好吧，来，我们接下来一首歌叫《我又初恋了》。等一下，呵呵，哎，对，大家就是可以进一个那个神秘代码啊，然后大家关注一下我的超话，然后大家平常那啥的就多就是整一整啊。哎，怎么还有这种伴奏？咱们就是再初恋一回啊，别难过了啊，不 emo 了。来，朋友们，嗨起来好吗？每一次从爱里离开，就像是心被切一块，下次再也不敢放答案。谁知道这个差一步，桥段都还没唱出来，就突然你的出现打破了悲哀。难道我有初恋了？不可能，我有初恋了。可是真的初恋了，这一种 feel， 我又真的初恋了。我爱你，你爱我，我们再也找不到借口，就像是第一次一起飞着爱情的自由。我爱你，你爱我，我们再也找不到借口，有一次初恋了，就算真的有一点荒谬，也在乎。大家请忽略我刚刚的表情啊，主要是我刚差掉了，忽略一下，忽略。好，嗨起来，朋友们！我爱你，你爱我，我们再也找不到借口，就像是第一次一起飞着爱情的自由。我爱你，你爱我，我们再也找不到借口，有一次初恋了，就算讲有一点荒谬，你在乎我。咱们就说完了，怎么就自动合成那个啥了？完了，朋友们，这个 K 歌，哎呀，救命啊！好尴尬，好社死，他刚刚录出来，开心起来，朋友们，谢谢，我让我看看，谢谢汪汪的玫瑰花。再次出来，不，咱们这次你看初恋了吧？初恋吧，我们就分手吧，我们就唱一首《分手快乐》吧。
好不好，朋友们？你们的爱情就如此的短暂。哎，初恋了，那哎，初恋不对，初恋已经是略过了暧昧，那我们就唱首《分手快乐》吧。太快了，短暂的，就是你们的爱情是短暂的，只是让你们短暂的去感受一把爱情啊，好吧？然后咱们《分手快乐》完，然后就唱一首《晚婚》。啊，不行，马上就要到我下播的时间点儿，三分钟了。对呀、啊，你们就是提爱三分钟，太快了，好难过呀！有复婚，复婚可能是没有，没有复婚这首歌啊。谢谢豆豆的荧光棒。没有复婚这首歌，所以不能复婚。现在专业课也很累。我无法帮你预言未知纠缠有没有用，可是我多么不舍朋友爱得那么苦痛，爱可以不问。过火不行，过火就是感觉那个就是寓意不好，好像就是那种很奇怪的那种关系一样。谢谢九四零妈妈。想当当你心口里的风，你却像上街走走吹出晚风会清醒的痛，你说你不怕分手，只有你还难过，情人节就要来了，剩自己一个。其实爱对了人，情人节每天都过。来喽，分手快乐，祝你快乐，你可以找到更好的。不想过冬，厌倦沉重，就飞去热带的岛屿游泳。分手快乐，情侣快乐。挥别错的才能和对的相逢，离开旧爱像坐慢车，看透彻了心就会是晴朗的。没人能把谁的幸福没收，吹走了。你发誓你会活得有笑容，谢谢谢谢嘉奖的荧光棒。还有没有人给赖姐送小礼物的？这首歌伤心，咋伤心事儿了呢？咋伤心了呢？再来一首咱复，没有复婚这首歌，没有复婚这首歌，不能复婚。谢谢青青的荧光棒，谢谢。咱们就是说，明天谁找二婚呢？泡咖啡让你们受伤，等等你心口里的风，你却像上街走走吹吹会清醒的多。你说你不怕分手，只有你还难过，情人节就要来了，剩自己一个。其实爱的来源，情人节每天都过。分手快乐，祝你快乐，你可以找到更好的。不想过度厌倦沉重，就飞去热带的岛屿游泳。分手快乐，请你快乐，挥别错的才能和对的相逢，离开旧爱像坐慢车，看透彻了心就会是晴朗的。没人能把谁的幸福，你发谢谢风风的玫瑰花，谢谢专业课的荧光棒，笑容，你仔细是干什么？跳，多啦，好了，朋友们，不要死，回头唱走了，过没事，咱们就说，咱们就说到点了，朋友们。到点了，朋友们，没分成功的，还没分成功，没分成功，你看，
什么有人说安靠路，有人说白白的新闻吗？大家就是新的小朋友们可以就是建议一下我的那个应援群啊啥的啊，咱们给咱们就是支撑人气啊。谢谢小汪汪的秋天的南山晚婚了，那我们再唱一首晚婚，82195548，谢谢大家啊，大家可以正一下那个欢迎，很喜欢你的怎么办怎么办凉拌晚婚。晚婚这首歌我觉得没有劲儿，咱们整个有劲儿的歌你觉得呢？像歌手，对，咱分手就入土。给个说英文的可以吗？因为你想听啥英文，三这三这个真劲儿大啊，再爱一回十点不，咱这听的歌就是属实是属实是，那也没想到啊。嗯，唱啥呢？唱健康歌吧，俄语，离谱了，那唱个喜欢你吧，这个歌行啊，我这歌还熟点，哎呦，然后就当做大家的安可路好吧。我唱那个分手，分手还喜欢你啊，那谁说我唱喜欢你就喜欢你呢，这就喜欢下一个了，拉拉必须的呀，对吧，那咱就是说对吧，心情不要跌宕起伏啊，常规操作好吧，我们我有听懂。喜欢你给我你的外衣，让我想躲在你身体里。喜欢你，盟主，嗯，我们这个粉红时代都有联盟了。数字让我用柔软头发吻你，喜欢你。这窗上的雾气，仿佛是你的爱在呼吸。喜欢你那微笑的眼睛，连日落也看作身影。我喜欢这样跟着你，随便你带我到哪里，你的脸慢慢贴近，明天也慢慢的慢慢清晰。我喜欢你爱我的心，清楚我每个手指感应。我知道他在诉说着你承诺言语。谢谢谢谢盟主娜姐的荧光棒，咱们就说已经那个粉红下有联盟了啊，联盟。喜欢你这窗前的雾气，仿佛是你的爱在呼吸。喜欢你那微笑的眼睛，连日落也看作春意。我喜欢这样跟着你，随便你带我到哪里，你的脸慢慢贴近，明天也慢慢的慢慢清晰。我喜欢你爱我的心，清楚我每个手指感应。我知道他在诉说着你承诺言语。谢谢左手的玫瑰花。啾啾来了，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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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喜欢
这样跟着你，随便你带我到哪里，你的脸慢慢贴近，明天也慢慢的慢慢清晰，我喜欢你爱我的心，清楚我每一个手指感应，我知道他在诉说着你承诺言语。我知道他在诉说着你承诺言语。谢谢峰峰的荧光棒，谢谢汪汪的巧克力，谢谢大家明天的快乐，哦呼，谢谢大家的支持，然后我们的快乐的时光，不要说那句顺口溜，快乐的时光总是短暂的。好，我们明天不能陪你们看那个什么了，看金曲了。因为我要跟我妹妹吃海底捞，所以大家真的嫌我。本来说跟大家一起看那个金曲的，所以呢，大家也要记得想我。然后大家也要就是经常。明年这不还有好几个月吗？明天能当会妹妹吗？来，我这是我都行，我没问题，我行。所以我们就要下播啦，大家，然后大家比如说，今年那就是今年。所以大家平常有什么开心的不开心的都可以跟我讲哦。谢谢锤子的荧光棒。然后谢谢盟主的秋天的奶茶。对，然后我们今天你扣起来多少回。好呀好呀。所以快乐的时光总是短暂的，那我就下播啦，朋友们，拜拜，再见哦。